匪首金寿山一看大势已去，决定投降。那投降不是那么一句话，得谈判，得讲条件。打仗能不死人吗？双方的损失都不小啊。张作霖查点了一下，连田庄台在三界沟的光死的弟兄22个，受伤的47人，腿断胳膊折呀。匪徒里有个行话，死不叫死，叫贴金，受伤的叫挂彩，那都有详细的统计表。那就一句话说我投降就完了，哪有那便宜事儿？因此张作霖根据实际情况经过研究，向镇江奎提出3个要求：一、保障田玉本平安无事，把人得送下来；二、得包赔损失啊，人死不能复生，怎么办呢？太平山必须包赔100支好枪，100匹好马；三、包赔现钱1万两。这3个条件务必在2小时之内做到，不然就血洗太平山。镇江奎连连点头，是，我记住了，马上回去，我们就照办，就照办。抱头鼠窜，这3个谈判代表回去见着金寿山一五一十一说。金寿山一咧嘴，这头一个条件还行啊，咱们划来也没有1万银子，再说上哪儿弄这100匹马，100支好枪去？我横马就2小时啊，你要一犹豫就引来不可收拾的后果。好吧，大伙儿凑吧。他把头领们都找上来了，没钱，这腰包往外掏，现钱不够，拿金银首饰作价。好不容易算把这1万两银子凑齐了，当然了，里头什么都有了，什么手溜、手镯、簪胯、项链，他们平时做买卖抢的分的那个赃物，全加在一块折合这个价钱。这100匹马可难喽，东并西凑，连磨坊那牲口全牵来了，也没凑上这数啊。后来一看怎么办呢？拿驴顶吧，还有几十头驴，2头驴顶1头马，这么给凑个数，还不知道张作霖答应不答应。这枪也不好办，100颗枪啊，在当时那好枪是稀少的，什么像东洋造、西洋造、弥勒根、金钩、嘎子楼、匣子大镜面，那里当头的有。那当兵的多数都是大抬杆老洋炮，反正勉勉强强划了家底儿也凑上了100支，东西全了。马上命人去请田玉本。镇江奎到后边一看，坏了，田玉本是奄奄一息呀，眼看要归位了。你说这些日子能少受折磨吗？虽然没挨打，也没上刑，不让他抽大烟，这本身就要他的命，另外把他吊起来了，他就剩下骨头架子，60多岁的人了，再吊这么几天，就壮小伙子也受不了。金寿山有点抓瞎了，这怎么办？
横吧，有办法，快给他扎马飞呀，多给他扎点心顶一阵儿，只要在山上不咽气就行。哎，好，这个吗啡这玩意儿是剧毒啊，哎，扎上真管用。给他扎完之后，田玉本还真就精神了。哎呀，我金寿山要死要活，你给我个痛快！你小他妈不是人呐！你怎么不一枪把我打死，一刀把我捅了？你让他妈爷爷活受罪！爷爷，您真是爷爷！你要回家了，我送您回田庄台。我错了，你他妈说梦话呢！你骗我，我要骗您，我是您打了孙儿，这是真的。快，准备软床！抬着这位大爷，带着所有的东西，金寿山放下武器，打着白旗，亲自来请降啊！田小凤一看金寿山来了，我枪就蹬出来，顶门爪就顶上。心说我要不亲自枪毙你，难消我恨。那个张世飞呢，就惦记田小凤，这次就托张作霖呢给自己保媒，所以围着田小凤紧打溜须。他一看田小凤把枪拽出来，张世飞把枪也拽出来了。妹妹，别着急，哥哥帮着你。你说怎么出气，怎么解恨，我就怎么给你做。张作霖看见了，当金寿山刚一露面，田小凤把手腕子一扬，张作霖一把他手腕子抓住，一拧，他这一枪打到天上。田小凤柳眉倒竖，哥哥你不行，你胡来，把枪翻！大丈夫一言出口，驷马难追。我们要求3个条件，人家样样做到，为什么还要置人于死地？我张某从来不干这种事儿，服从命令。哎，田小凤一看张作霖真急了，乖乖把枪插到腰带上了。张四飞吓一缩脖，也没敢言语。就这一下把金寿山吓得都尿裤子，扑通一声跪在田小凤、张作霖面前，磕头真好像鸡千岁米呀！饶命啊，兄弟，饶命啊，妹子，饶命啊！我不是人呐，我罪该万死，我罪该万死。张作霖一摆手，算了，别说了，太庸俗了。说这干什么？我问你，3个条件你做到吗？做到了。快把人抬过来，把田玉本抬过来了。哎，田玉本这阵儿扎上吗啡了，精神反常，俩眼倍儿亮。妹妹，作霖，哎呀，真是没想到咱又见面了。我在鬼门关转了3圈半，我又回来了。没想到今生今世，我还能见着你们。别哭，大哥，您不没受伤吗？没有。金寿山难为你们，难为了。哎呀，我的胳膊都要掉折了。哎，算了，别说了。既然这样，您就原谅他吧。他已经服输认罪了，将来让他再到田庄台负荆请罪也就是了。妹妹，这儿没你的事儿了，你保护大哥先回田庄台吧，给他治伤休养要紧。田小凤点头，带着田大丫头，领着手下的人马，保着哥哥先走了。张作霖捡点东西，一看这都什么玩意儿？这叫1万两银子。金寿山一咧嘴，兄弟，高手吧。太平山空有其名，无有其实啊！我能有多少积蓄啊？这都是刮箱子底儿刮出来，大伙儿掏腰包凑的。你无论如何也就答应了吧。张作霖看他真没钱，
算了，再检查枪支马，一瞅里边还有不少驴，这怎么回事？没那么多呀。这场战斗还炸死几十匹马，不然的话100匹还好凑，现在实在不行了，让驴充数吧。兄弟，你还得搞手。算了吧。张作霖就算不错，把东西都收了。然后他告诉金寿山：“我金大哥，你怪谁？曾几何时，我怎么劝你来的？你霸道的要命，你是鬼迷心窍你，结果得了这么个下场，你后悔不？”兄弟，你别说了，世界上没有后悔的药，我是吃饱了撑的，我该死，哭也无用。往后我希望你好自为之。咱们身为绿林道，为吃口饱饭，养家全小，挺身走险，这个情有可原。但是你不能太没良心，干缺德的事儿。压花窑是我们绿林人最反对的事儿，你为什么非这么干？强扭的瓜不甜呢。你就即使娶了田小凤，他能不能真心真意跟你过日子？你想过没？这阵我怎么跟你说，你都能听下去。那阵儿你是忠言逆耳啊。算了吧，过去的事就叫它过去了，千万要吸收教训。是，兄弟金石良言，我当铭刻肺腑。张作霖把东西收了，金寿山的意思呢，请张作霖到山上再歇歇。张作霖拒绝了，这玩意儿你得预防他反性，见好就收。金寿山收兵撤退，怎么收拾他这破烂摊子，掩埋尸体，收拾残局，咱不必细说。就说张作霖得胜而归呀。在回来的路上，张作霖跟唐二虎、张世飞说：“我之所以要3事，你们都清楚。头一样，田玉本已经救出来了，这个事儿算结束。另外，我要的这些东西，我可不是给自己要的，我没用。因为三界沟死伤那么多弟兄，我觉着对不起我干爹，拿这些东西作为补偿，你们清点清点，过过数，再回三界沟，我就不去了。”唐二虎把大黑脑袋一拨了：“兄弟，这可不行。临行之时，咱老当家得有话。这次帮忙从属是人情，不管死伤多少人，那是三界沟的事。同时，老当家的还告诉，要得了胜利品，全归你，呀！我可不能拉回三界沟去。老当家的一瞪眼，我吃不了兜着走。这个你就收下就得了。不行。张作霖说：“我那成什么人了？我成了巧取豪夺了。不，我是也不能收。”王行元说：“这么办吧，这个老兄弟这意思挺至诚，看这样他不能收。我们三界沟呢也不能要，田庄台的损失最大，干脆把这给田庄台得了。”大伙一听这主意不错，在路上休整了一天，第2天起身赶奔田庄台，打算把这马呀、枪啊、银子给田庄台送去。结果一到田庄台警报传来，怎么回事啊？田玉本不行了，眼看要归位，马匪也过了劲儿了，就好像泄了气的皮球，往那一躺是人事不行。田小凤哭得跟泪人一样。张作霖这一来，田小凤一头扎到蒙兄的怀里，嚎啕大哭：“我怎么办呢？我哥哥要不行了。”张作霖的心也一阵的酸楚。妹子，不必难过，
看看还有救没？就即使救不了，人迟早是个死啊，早死比晚死强。也许他是享福了。先别哭，我去看看。他带着青龙、浑龙、王兴元、唐二虎、张世飞等人走进田玉本的卧室，一看这人完了，抬头纹都开了，洗身汗都下来，五官挪移呀，这死前就这模样。张作霖轻轻坐到床榻上，拉着田玉本的手：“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醒醒！”众人一再呼唤，田玉本这才把眼睁开，眼神都散了。张作霖明白，回头问田小凤：“你们这有吗啡、毒品什么有没？什么都有，快给他用上。”那阵那个毒品什么地方都有，所以把吗啡也弄来了，又给他用上毒品。田玉本精神多了。老疙瘩，你回来了啊？回来了，干什么来了？一则看望老兄，二则给你送战利品来了。什么战利品？金寿山赔的枪马现银。哦，谢谢你了，兄弟，重恩不言谢。我得怎么报答你？可是阎王爷不答应，非叫我去报道不可。看来咱们弟兄相见无日了。我死没有别的牵挂，就是一样，你妹子可怎么办呢？我就这么一个妹子，到现在尚未完婚，连个人家都没有。一个女孩子怎么支撑这片家业？我闭不上眼喽。他呜呜哭，这一哭呢，在场的人也掉了眼泪了。田小凤泣不成声，趴他哥哥脚底下哭的肩膀直抖了。赶紧用吗啡。用完了，田玉本又上了这口气了。兄弟，你叫他们都出去，我有几句秘密的话说。张作霖一摆手，别人退出去了。田小凤当然没走了。田玉本哆哆嗦嗦拉住张作霖：“兄弟，你跟我妹子的关系我清楚啊，我妹子谁都不喜欢，就喜欢你呀。我兄弟，你能不能可怜哥哥？你就答应了这门亲事吧。啊，你只要答应了，我死也就闭了眼了。大哥，您怎么说糊涂啊？您是知道的，我有家口，有媳妇儿。另外再告诉你，我都快有孩子了。您说您把妹子给了我，难道说叫她做妾，叫做小不成吗？是都行，爱什么什么，只要你娶她，我就甘心。小凤啊，你说呢？田小凤直哭，没有回答。张作霖把头晃得跟拨浪鼓似的，不行，哥哥，什么事我都能答应，唯独这事我不能答应。另外我再告诉你，我跟我妹子说过，先有后不嫁呀。我跟我妹子八百磕头，已经成了朋友了。她是我妹子，我是她哥哥，当哥哥的怎么能娶妹子呢？您放心，我拿她当我亲妹妹也就是了。往后您真要不在世上，我妹子有个大事小情，我一定竭尽全力帮忙到底。田庄台就是我的事儿，我就管田庄台的事儿，不就得了吗？不，那不一样，不一样啊！老疙瘩，你太狠了你！我就这么一个要求你都不答应，你不答应我闭不了眼呢，我求你了。张作霖一看要死的人，啰啰嗦嗦讲的没完没了，最后一狠心，
满足他吧。张作霖点了点头，好，我答应了。你骗我，你骗我呀！你起个誓，大哥，我答应娶我妹子。如果我口不应心，将来不得好死。哎，这才对呢，这我就安心去见阎王爷去了。妹子，好自为之吧。这点气儿泄了，脑瓜一歪歪，神归那时去了。哎呀，田玉本一死，田庄台的匪哭举哀呀，这个举动还真不小呢。田小凤豁出去了，我就这么一个哥哥，虽然一父二母所生，但是我们跟一个娘生的没有什么区别。你别看他在世的时候挺烦人，要死了，剩下自己孤苦伶仃，无依无靠，这心就凉了半截儿。田小凤是真伤心，拿金寿山赔的这些钱，干脆我就折腾吧，给我哥哥超度749天。命令传下，请了一帮和尚，请了一帮道士，请了一帮尼姑，还请了一波喇嘛，4捧经。您说这不是有钱撑的吗？要这4捧经要都念一样的咒还行，他本来水火不相容啊。和尚念经念金刚经往生咒，说人死后要登西方极乐，往西边走，西边好啊，金沙子铺地，葵花树，葵花鸟，那是极乐世界，你往那边去吧。老道不行啊，老道念的道德经，主张奔东去，东方净土嘛，老子留下的，别往西边去，还东边走。那尼姑也不行，尼姑的咒语是叫上南边去，南海南海，按紫竹林乐切山，找圣中佛观世音菩萨，那好，那肃静，让这魂灵奔南去。这喇嘛更相反了，叫上北边去，好嘛，真要有鬼魂的话，东西南北都找不着了，光在地下转摸摸。当然这是笑话了。田小凤啊，为了讲排场，这路折腾，张作霖就劝妹子别折腾的过分了，别忘了咱们是什么出身，那还有官府呢，一旦悲哀过度，有失分寸，要出了事儿怎么办？别忘了福不双至，祸不单行，一切应该从简呐。你思念大哥，你记到心里就行了。田小凤还真听张作霖的，原来想超度749天，后来也就7天，就把这个丧事了结了，把田玉本入土为安。田小凤抱哭了一顿，这件事就算过去了。可张作霖一想，田玉本刚死，妹子还这么悲哀，自己没办法离开，尽管他心里着急也没办法。王兴元来了，跟张作霖一商量，我不能在外头待的日久啊，恐怕老当家的牵挂，我得领着人马先回去了。张作霖说好吧，见着我义父蒙叔和我哥哥杜立三向我致谢，就说我一切全好，将来有机会我去给他们请安。王兴元说你不必嘱咐，我都清楚。就这样领着人马他也走了。唐二虎张世飞没走，张作霖就问你们怎么不走？兄弟，你烦我们了？我们舍命陪君子。另外告诉你，老当家的有话，让我们一直陪伴于你，从今以后你甩都甩不下去了。张作霖更高兴了，那有帮手谁不乐呀？
除了他俩说的之外，还有勾勾心。什么勾勾心？我说过了，这唐二虎就看上田小凤的贴身女保镖田大丫头，做梦都是田大丫头，求张作霖给保媒。因为这些乱七八糟的事儿弄的，到现在这媒也没保成。张世飞就惦记田小胖，也求张作霖保媒，因为这些事儿弄得难以启齿。一直等到现在，所以俩人没走。等过了些日子，风息浪尽了，谭二虎把大黑脑袋一晃，兄弟，忘了我的事儿呗，千万得给我保媒，我一辈子也忘不了你的好。